3000钻石连抽。全都讲白金哎、欸。我们先讲四星角色确定。等等好了。四星角色确定标准还是不讲了。先抽一波再说。哇，云云呢、欸？哇，哎、欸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让他变成主角啊！其实我跟你讲啊，他的推荐牌组是怎么来的？嗯，你就把他冲上去，你就不管他推荐什么，这怎么取得啊？那自由冒险又是什么意思？啊，那你说主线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嗯嗯嗯嗯嗯，那我们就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们的那个在哪里啊？编辑，这么一个推荐。嗯，哎、欸，对对对对对，先盖小公寓家。对对对对对。我们今天标题哈，先讲这一只，这就云云啊，这只非常的漂亮。哦。灰灰的朋友云云啊，今天抽到的。但是我要叫他什么、啊？云云啊，应该要叫全名吧？因为他有很多名字啊。哦，烦啊！哦，应该要叫这样子啊。应该该改成灰灰朋友啦，云云该只叫云云啊。就是还是就跟 skin 一样吧，嗯，那种感觉。开关。哪只兔子？然后呢？这个初步毛茸茸。